资深的生态摄影师杨介德，以30年的时间，用影像来记录着乌面腊八的故事。伊对着外号“乌鼻先生”的摄影家王定杰，除了台湾，嘛到日本、韩国、中国来记录着乌面腊八的车地。台湾目前是全球上界主要的乌面腊八过冬的车地。纪录片有关心乌面腊八的学者甲摄影家分享因保育的感想。毛乌面腊八生产着下一代珍贵的影像。这张无名英雄为1992年伫台南七股发现着一只乌面腊八被枪杀的新闻事件开始。这30年来，因安怎努力关心甲守护乌面腊八？对着镜头做回来了解。1980年代中期，台南的鸟友在七股发现100多只黑面琵鹭的踪迹。在那个年代，黑面琵鹭的种数相当稀少，是濒临灭绝的鸟类。将近30年来，关于黑面琵鹭的保育背后，当然还有更多的角色，各自用他们的语调和岁月痕迹，诉说一段又一段的故事。早啊，早。今天要去台南。对啊。这是电影海报吗？对，电影海报。好，谢谢。对纪录片导演杨介德，即讲咱做去七股，和乌面腊八先生王定杰见面，这两人拢有一个共同点。过去，因拢用30年时间，用相片和影像记录乌面腊八。前面这个是第一赏鸟台，那现在是台江国家公园的一个解说的站。那我们要去第2赏鸟台，王大哥在那边等我们。哎，王大哥。王大哥，你今天有看到鸟吗？现在哦，都躲在那个红树林。红树林那边。所以又现在有雾哦，有雾，根本看不到。有点水汽。台南七股家己布地气温湿地是乌面腊八伫咧台湾过冬可能自集出现的所在。台南七股的渔民们称呼这种鸟为腊八。腊八指的是它觅食的样子，拉一个背一个。因为有着像琵琶一样的嘴以及黑色的脸颊，一般人很容易在鸟群中辨认出来。黑面琵鹭分布在东亚沿海一带，是一种迁移性的候鸟。每年有超过1半的数量选择在台湾栖息。送给你souvenir。黑面琵鹭。刚才我以为他听得懂，他不敢拿了，不是在买。我跟这个黑面琵鹭30年，他就是台湾的黑皮先生。王定杰伫咧小酒店拄到一个外国家庭，伊和过去同款，真期待和爱鸟民众分享家己的摄影作品。他会跳舞，舞动得很漂亮。现在黑面琵鹭这个叫繁殖羽，就是要结婚的所以就有这种金黄色的头发。我1992年因为黑面琵鹭在台湾发现它，派我来跑这个新闻。30年前的枪击事件，会刷落来人生和乌面腊八的关系变更加薄。被全世界列为稀有珍禽的黑面琵鹭，竟然遭到民众持枪射杀。从死亡的黑面琵鹭 X 光中，可以清楚看到弹痕。无当无志，种鸟啊，一样回来到咱家，是安那，咱会惊前去遐跑。会晓翕相，我不如将黑面琵鹭的水一条一条甲翕起来，聊落来，我来
专心翕黑面琵鹭。纪录片导演牛家迪用影像记录这阵点点守护乌面腊杯长要30年的无名英雄。我们那时候就知道王大哥开始在拍黑面琵鹭，除了在台湾拍之外，其他的渡冬区，像香港啊、像日本啊，然后韩国的济州岛，还有他的繁殖区，他都去过。所以我那时候就有一个过想说我也想拍一个世界版的黑面琵鹭，根本看不到，有一点水汽，哎，根本看不到。啊哈，那我们要去别的地方看一下。我们看下一站，我们到顶山。顶山。那这2座是那个红管处盖的赏鸟屋，专门给大家看黑面琵鹭的。看位置哦，有看到吗？就在树林找那个树林旁。对，那一区最多，那一区大概有30-40只。哎，开始有几只在动了呢。有几只在动了。我看飞了一只这去啊。结果很讽刺，是背后看到一个挖土机。那没办法，沿路来特地带从这边过来，就是让你看那些光电板。天气不是很好，有一点，因为现在比较晚了，有点水汽，有点热闹。晨昏的时候，还是晚上，它是它的觅食高峰。那大概可能我们是朝9晚5，他们是朝5晚9，他们可能是我们人上班的时间，他们可能就是要回去休息的时候。当年王定家视调报社记者工课，用镜头记录伫咧夜间内，随四季千变万化、风采优美的乌面腊杯身影。这个濒危物种，在我的想法上，不是要打它下来吃饭了，吃来加补了。人讲野性拢较薄，讲错了吗？刚刚什么？那个小白鹭鸶想把黑皮美美的一面把它拍下来，借着我的作品，然后把它分享。我就常会办展览、办演讲。因为我定来策划有够合慢，一只鸟爱翕27档。咱台湾有658种，我若要算起来我爱1000多回无都翕袂了。最近几年，王贞吉也拍摄到许多的亚成鸟有筑巢以及类似交配的行为。阮伫2015年，我伫台南的土城顶溪人，遮即搭有看到黑面琵鹭伫遐交配。我顶下后边的想要来台湾做一个 MIT 的生一个 MIT 的小 baby 哦。现在因为光电的开发，可能就会危害到它的栖息地啊，它食物的来源啊，这些其实我们是想要探讨的是这些问题。近年来，政府鼓励发展再生能源，布袋地区有大片的盐田湿地，已经逐步规划设置太阳能光电厂。10几年前，七股保护区最多曾经有将近上千只的黑面琵鹭栖息在那边。30当前头了，全世界无到300只，起码6000几只。族群越多，潜力越少，一定影响。南非常喜欢我们台湾，全世界超过1半的黑面琵鹭都在我们台湾渡冬。那最重要的其实就是栖地。那我们是希望大家可以重视他喜欢的这些栖地。然后，因为有栖地，它就会来。布袋8区在设置太阳能板之后，原本丰富的生态消失殆尽，让人痛心。那边大概40几只啊，现在都换成繁殖翼了呢。今天风真的大呢。呼叫，等一下去熬骨可能就算纪录片经翕完，牛家迪和王定杰甲平常时啊同款，伫咧台南家己一带湿地活动。过去30年和乌面腊杯做伴，这位留下4名日程，搁伫咧持续记录。我们有2张海报啦，要麻烦你们帮我贴一下。我们这个海报是我们拍了一部纪录片。这个地方开车拍最方便，人如果出去的时候，有时候他就会被吓跑。无甲因吓惊，嘛无甲因叫了。
因常在伫车顶用长镜头探索对话行为，有当时落空，嘛是生态林业界的日常。鳌骨湿地其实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地方，昨天去看到的都很少。风大，然后鸟就比较不觅食，它就会躲在比较靠近树林的旁边，在那边躲风。我说通常这里啦也会有鸟才对，树林旁边有没有有几只鸟？那个可能是苍鹭，4只就飞了，连其他的鸟都飞了，然后一直里面走就可以了。那个点还不错，那换你带路。哦，好。过去黑面琵鹭聚集数量最多的台南七股往北前进。过去30年来，纪录片导演梁阶德以及人称黑皮先生的王征吉，就经常沿着南台湾的溪流河川还有湿地，找寻黑面琵鹭，并逐年留下珍贵的影像记录。会小声一点，然后对它可能就会飞走，所以我们可能要小心一点。警觉性很高的鸟类吼。是啊。所有鸟类都一样。最大的天敌就是你我，就是人类。早在2002年12月，在七股就曾经因为寒流发威，造成鱼类暴毙，而爆发了大规模黑面琵鹭的中毒事件。先前一度传出了黑面琵鹭死亡的原因，就是因为了误吃含有氰酸钾或者是有机磷的鱼，因此而中毒身亡。抢1秒钟就救一条命了，他没办法走，因为冷死了，飞不起来，所以就赶快下去抢救，把它抱上来，一共抱了10几只，10几只，有的因为一下去一看，有的已经死了。这里大概有200只，这一群是我们今天看到最大群的。那这个地方其实是在我们影片里面有讲到那只受伤的 T69，当年被抢救的地方。2015年，台南再度发生黑面琵鹭肉毒杆菌中毒事件，其中有6只经过救援顺利康复，并且被释放。编号 T69就是其中一位幸运儿。那已经连续大概6、7年，它每年就是往返大概大连跟土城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栖息。这是当年 T69在中和口被大陆朋友拍到的画面。2019年的冬天，王征吉发现 T69在台南土城的一处云林出现，即使大雨下个不停，他仍然一大早就赶过来耐心守候。他一定会再回来，所以我们就在这里等。要带我去哪？哦，带你去我工作的地方。我平常就在一个工作室里面工作。30年的影像记录，第一片正做收尾，守护乌面腊杯纪录片的加大工课，将规尾就才完成。工作室纪录片就是在这里完成的。对，没错。春天是苦楝花盛开的时候，一群黑面琵鹭在苦楝树上栖息。王征吉也来到这里拍摄这难得一见的画面。那黑面琵鹭会停在苦楝花树上，其实这个也是比较特殊的，因为我们通常看到黑面琵鹭停栖的地方，不是在渔温啊，或者都是在水边，可是它会上树，它很少上树的。那像这些苦楝花，然后搭配黑面琵鹭，其实这些景看起来其实都是蛮漂亮的。假使讲1990年的枪击事件是一个这么芯片起点，然后咧刷落来30年，不是往回彻底所谓拍拼，只是为着要真实记录乌面腊杯。那个地方啊，我第一次上去的时候，吓了一跳，竟然有150对，它把翅膀微微的张开，就以免这个蛋晒得太熟了，就等于这半有熟，这半无熟。配对的鸟会共筑哀巢，打理新家。
那伫咧北平吹地，2020年王定家伫咧台湾翕到乌面大杯，生产后一代珍贵影像记录。台南的昆山竟然发现到黑面琵鹭站在树上，这有交配的行为，等于是首次发现。这段就是在那个布袋八区，因为黑面琵鹭本来栖息在这边。但是我想以后看到这个画面，大家应该都给一些回忆，因为当地就是有这么好的生态。和乌面大杯共同行过世关，有欢喜无失望，有生命内底袂当承受之痛。乌面大杯的故事，后一个30年会阁继续。我决定站起来，他也一直在片上帮助我。认识梁导之外，还有好多的应用，让我可以完成对黑皮的一个执着。是希望以后可以环境会越来越好，让黑面琵鹭有足够的环境可以栖息。希望梁导继续加油，继续头壳坏气。生态保育原本就是一场漫长的超级马拉松，即使面对各种困难和挑战，不分国度的黑皮朋友们仍然必须在各种条件限制下守护并改善现有的栖地资源。